中国新华社电视台 CNC 独家落地新西兰。3月中旬，由新西兰华人电视台 TV33独家播出。中国新华社电视台由24小时不间断播出的节目，构成了一个内容鲜活、形式多样、体系完整的综合性新闻频道，还制作了一批深度报道、财经、人文、社科类的精品节目。中国新华社电视台以中国眼光解读国际新闻，以国际视野报道中国新闻。敬请关注 TV33。